老花医每日一答，回答一下臭宝们的养花问题哈。第一个臭宝说，月季枝条开始变白是什么情况啊？就简单的白色，不是白斑，跟粉状的那种一样。这种呢就是白粉病，但是呢我看的呢是没有白粉病的一个体现。这种就是出紧了，一个紧化的状态，就像人一样有两根白头发，这个不影响，很正常哈，这个不是病害，没有什么大事哈。其他叶片都挺好，这种你不用担心。如果说你实在看它碍眼，你就剪掉。月季是非常耐修剪的，好吧，臭宝，这个没问题啊，正常养护就好了。记得啊，月季喜欢光照，通风要好一点，略干一点，但是干了也记得浇水就行了，一定记得施肥哦。老潘你好，茉莉大概两个月就浆苗了，还有救吗？这个呢，现在就是缺光水大，然后呢，这个呢，大家一定要 get 一个什么点呢？月季花和茉莉花这种都是非常喜欢光照的，它是略干一点比较好，您浇的水还是有点略多，尽量的多给一给光照。如果说浆苗的呢就剪一剪，就是说可以留几个叶片，上面的那两对啊都可以剪掉，让它憋一憋侧芽出来，有时候它就供不上去了。这种浆苗的话呢可以用一些个101或者是生根叶之类的，好吧，控控水哈，别的没啥。下一个臭宝说，铁线莲啊坐标武汉，这个叶片出现了情况。这种呢就是应该是水大缺光通风差，因为它的发黑还是有点那种花肉，你就拿捏不住。铁线莲这个呢它非常喜光，你等它略微干了再浇，它呢干的时候呢它叶片是那种发褐的一个干尖，而发黑的一个干尖呢是水大，发褐的一个干尖呢就是说干旱，所以说一定要get这个点啊，浇水还是稍微拿捏一下，不干别老浇。家里边有杀菌药的话，记得每回浇水的时候稍微带上点，或者说每个月来一次，预防预防，省得得利枯病，给足光照，加强通风，控制浇水。下个周宝说，垂丝海棠有点发黑怎么处理？一般发黑呢，像这种的话，我简单的看了一下盆土啊，不是特别的湿，一般呢都因为什么呢，花蕊你可能用了什么肥料之类的，它才会出现那种发黑，不过看的是不明显，看的是不明显哈。之前是不是挺多的叶子，然后现在是病入膏肓，你又给它救活的那种感觉呢？干了也记得浇水啊，加强自己的通风和日照就行了，现在已经出叶子了，不影响。施肥的话过一个礼拜或者是两个礼拜之后再去施肥，不要盲目的去用肥料。然后呢浇水的时候也用点杀菌药，因为像这个我判断的话应该是你裸根换过土，之前应该长得挺棒的，现在又是新长出来的这种叶子，好吧，不排除一些病害的可能。下个臭宝说，茉莉老苗浆苗很久了，不要买老苗，不要买老，跟花友们说过好多次，你像大家伙养花哈，尤其是茉莉月季这些个，不要买很老的，尽量的买壮的，你像绣球也是开花的，买壮的呢你为的是开花。然后呢茉莉相对来说呢还是较为喜肥的，大家伙在养的时候呢一般用到的沙土泥土可以配合一些粪肥或者是发酵的淘米水来用，来补充一些肥料哈，有肥料记得该用的用。然后这个呢就是看了一下你旁边那个月季，它并不是茉莉，这个已经浆苗了，浆苗的很严重啊，也在长草，现在能做的就是该了干了以后浇点水，适当的用一点点的肥料，用点生根叶或者101给它激活一下，好吧，发动发动，把边上的草除一除，别的没啥了，这个茉莉应该是没什么戏了。花友下个臭宝说，家里边的小叶紫檀有枯叶是什么情况？修剪啊，要修剪，全部修剪，我那个都剪秃了，每年都来一次修剪，不修剪的话这些老叶会得一些病害，因为这个东西时间长了以后，这个老叶子它也不落，不落以后它就开始感染一些个病害，病害的话会大面积的一个传染，所以说臭宝剪就行了，剪了以后它会长新的，该施肥的施肥，光照给足哈，浇水还是干了浇。好了，别的没啥问题，看花友们呢基本上也就是说遇到的一些还是水大缺光通风差的问题，来来回回就那些，觉得不错就点个赞，我老花一养花正在一，期待养问题，视频下留言，拜了。嗨嘿嘿嘿嘿。